陈师傅，陈师傅，你一直有的了啊？哦，一直有的了，没有阳了啊？哦，就是稍微咳嗽了点儿，咳嗽了？也不少，也不少。哦，也不少，吃药没有？没有，那没有吃药，喝了点萝卜水，萝卜蜂蜜水，哦喝了点好点。就好了。哦哦，那你赶紧下吧。哦，赶紧下。哦。哎呀，下了。好。好。1、2、3。好家伙！哎呀，这老爷子真厉害。身上不冷。不冷。哦，就是手凉一点。哦。也不凉。哎呀，可以可以。啊。 70、80，啊，有70斤， 81了。 81了。